看车的一天。我们客人从众多1000以下的 Sportage 里面选了这个是790，14登录14款，跑了132000公里，没有租车，它就有这个一块钣金。然后我们来看看有没有色差，肉眼看跟机器里看都是没有色差。哎呦，胎还挺新的，这个不像700多万车的胎，应该是换了不太久。外观也可以，这刚拿来不久，然后放在外面，所以下过雨有点这个痕迹。如果出库的话，会把车重新再刷一遍。看一下内饰，这个是电动座椅还不错，椅子的状态也还行。现在启动了 HiPassive 行车记录仪的好使，空调冷风是一下出。这个比较好，是带通风啊，一般这个价格都没有通风跟一键起。倒车一下，我都想这小机器是啥，结果打开以后是行车记录仪跟连接蓝牙，真的需要这么大的 Black Box。2排有座椅加热，后备箱挺大，主要为了钓鱼用，那个放下的话应该挺够。这个看见发动机盒里面是没有漏油。现在走段破路，这个路真的特别破，然后看看有没有底盘异响。底盘这么看挺干净，一会儿上架看。哇，这个就是一个可以无线手机联动，你看没有？这个线是它的充电线，无线可以手机联动。这个底盘巨干净，我都吓了一跳，没见过状态这么好的700多的直跑。看跟它价格差不多的都是16万公里，而且连导航都没有，特低。